让小黄把小黄瓜切头去尾，拍碎，切成段，越碎越不规则，越入味哦。小黄瓜放入碗内，加点盐巴抓拌一下。OK， 我们来切点大蒜、生辣椒。男生千万记得切完后不要马上去上厕所。碗内加入白开水，加点砂糖、醋，我搅拌，变成糖水之后，加入刚刚切好的蒜、生辣椒。好，小黄瓜把水沥干，放入保鲜盒内。OK， 淋上酱汁，放到冰箱冰个5到10分钟，顺便上个厕所就可以吃了哟。炎炎夏日就是要来一道清爽的凉拌小黄瓜，5分钟下酒菜推荐。